兄弟，哎，你整天跟妈妈吵，跟妈妈闹，母亲都为你都反悔了。孙林子赌的这个银子也两刀不得，心里不得气了，他把人捂死了呢，他不走了，你。少娘，你妈了？你怎么不听为娘话呢？妈了，快起来，妈妈跟你说话，快起来，快起来。不要着急，待会哄哄他就行了。哎，兄弟呀、啊，啊姑啊，当初跟娘出来逃命的时候，进城人马到处追杀我们，你不是第一个跑得快吗？你老不要命了，你要是追不走啊，追兵马上追上来，你又没得命了。我走，马老走，母亲，我们少娘少气，事不宜迟，我们娘儿三个去往洛阳，投奔你的亲夫妻，母兄弟，咱为父亲上儿路。求见啊！为娘是我家姐姐来了，赶快有请。是，有请。母亲，前面到了，到了，还让进去。姐妹，姐姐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姐姐请哪？见过舅母大人。罢了。舅妈来吗？罢了。哎呀呀，看他们母子三人这个样子，哼，连我来问上一问。阿七七请坐啊，弟妹你也坐啊，我们一起坐吧，请兄弟过来。七七，不知你呀到现在没曾回本娘家，今日回本娘家莫非呀有什么事的吗？不莫妹妹言讲，只因为家中遭了不幸，被逼无奈，母子三人前来投奔。母子三人前来投奔？不错啊。不知投奔谁呀？就投奔你呀。投奔我？对呀，我是姐姐呀，像你母子三人
来到我的家中，不错啊，我们来是姑嫂。你两儿三个，你看这两个儿子哄我苏大，这让说的啊，人在世上一天不死要饭吃，两天不死要厨艺，我的这个家财也不是好来的。再说嘛，你家本是翻过之后，我就是想瘦想留也不敢留啊。这弟妹，你这话就错了。我的贤弟他跟我是同胞之地，一两所养，向我家照料不先。弟妹呀，你是我不投奔兄弟，投奔谁呢？去不看，还不看，快看我们姑嫂坟上，你就受下我们娘儿们吧。我是姐姐呀，不是你家弟妹心肠太狠，你看看你这两个儿子，一个带头带脑，这奔在我家三个人吃饭，我家有多少粮食背着你们吃的？姐姐呀，你赶快把他们带走，我呢好歹送你们一点银子，这你们不能奔在我家，要是被人知道了，我家里还有一个姑娘，你不能再来理会我啊。母亲，妹妹，儿啊，不讲了，我们走。少谦，人到矮檐下，谁人不低头？弟妹，我们老亲不谈，还有小亲，当初我们两家定下儿女情家，他们表兄妹殿下不领自豪。弟妹呀，弟妹，难道你就不开一心自问？难道你心思太大的吗？难道你眼睁睁就问我们娘儿三个无从投奔吗？姐姐，不是我眼睁睁地看着你们无处投奔，我嘛实在也不敢把你们留在家中。要是离了我家，我家日后的日子又怎么样过呢？你们赶快带我走吧。舅母，母亲，儿啊，跟儿走就是要饭了，儿也会把娘养住，不会让你老人家吃苦受累。兄弟，哎，晚娘出门走。走，弟妹，母亲，穷送的样子，我就生气。本当嘛收下一个，可叹那他两儿三个等在我家，我要就不收，要收嘛就把他都收下来。如今呐，把他们赶走了，我家女儿日后的终身大事不能把给他家，要是把给他家，岂不是啊，我儿众神他下了这黑人坑了。爹我娃正在家中准备准备，就丫鬟小厮把这个穷妻全部扫出去。
我呢？他跟你谈谈呢？哦哦，恁咋会要跟我谈谈？谈什么你就谈吧。我是你们家什么人呢？啊？外甥子。哦，无酒不胜，无酒不长，当很骂是的。不是你是的。你妈大人来请呐、啊，舅妈妈。为何人你都不认了？还你还是人吗？哎，你这个小东西呢？那你忙了哦，你弄东西。哎，你这个小东西。来，舅妈妈不是人，舅妈妈你弄是畜生吗？哎，好不了多少。你就老不求人呐、啊。我什么时候求你的啊？啊？好，我干一时百年不，和娘三个没地方去了，想考考你，还算是你。还六亲都不认了，你是你妈还五百吃尘土哦。实话真讲啊，狠心的王八，你吃死你个心。哎，那个小东西，那老东西，王妈妈，你能是倒不求人呐、啊，舅妈妈。哦，能是求人，也不会求你的。好，你看来呀、啊，你能是要是不求人呢、啊，那你就要胡搞吐了。小东西，老东西，哎，你过八点三，哎，等着瞧，老东西，你个小东西，不跟你吗？不跟你吗？把我气死了！对我娃等在家中，这里不准知他母子三人来到我的府中。
是情话，陪着母子三人前来讨亲，被老夫人赶出府门呐。可是被我母亲赶走了。没想他们走了多远了？他们刚刚前走啊。罗师叔来与我准备报复，追上前去。是坏我我们只有这门亲戚，这说是能收下我们两儿三个。没想到你舅母狠心不收，这怎么变呢？舅母慢走，母亲有人来了。儿子想起我舅母，不孝。舅母，刚才前堂之事，我听丫头言去啊，急忙赶来，此事责怪我母，此人与我有关。这，舅母。我特地带来银钱，还有纸巾、衣裳，你老人家带走。哎，大娘们，带提了，带了，带了。舅母，你老人家就收下了吧。母亲，表妹好心一片，你就收下来吧。这真是挂怀之不怀，只怜姑娘好心一片，捎请儿过来。母亲，你与你的表妹谈事谈事，为娘随你的兄弟在那边等候。遵命。舅老公急忙了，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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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舅父在朝保居，你们一家怎么落得如此而狼狈？父亲大人在朝被奸臣所害，恨得昏王
听信谗言，要斩我家魔门。万般无奈，母子三人无处投奔，特上你们前来投亲，想不到舅母他死泪直言，将我们赶出家门。如今表妹出拐入城，前来相见，难道你就不怕舅母责备？这个母兄长啊，
愁，你是否受心多冷寒，白月花去哟天无地，大爷跟小伯伯与你寒，八姑姑娘怎么样，为美我千山随你把杯心放心，为兄听皇帝老，永不必心，等我进城之中花轿迎你哥们。哥哥，你年年轻嘛，可实心愿哦。师妹放心，为兄句句实言，不会骗你的。都是说来天色不早，你们要赶路要去，我也要回楼去了。素为兄素不愿说，素为妹不忍送你。师妹保重，兄长你也要保重了。保重师妹。保重兄长，天色不早，为你要回去了。走吧。你千万不忍辜负冤枉。知道。为妹等长你，找到了哥啊，母亲呢？妈在那块等你呢。兄弟，哎，如今银两也有了，你看何处藏身呐？过年是罗大李叔祖不罗？这位兄看讲起来，嗯，暂时不要回去，就在这山脚下面那间草棚，暂时住上一度日子。到时为兄要是和上进赶考，到时再讲。对没我的跟妈去商量商量不？兄弟，嗯，去跟母亲商量。妈去了，哥哥。